他们的土地。所以就是也是有一个目的在那边嘛，对不对？他为了要把那个他的土地扩张，就是拿更多，对他想要那个，所以他就会发动这个战争。其实就跟你们今天为了某一些利益去开战是一样的。好，但是有一件事情，这边你们大家可以思考一下的。可能你赢了这个战争有一些利益，但是它有没有带来一些什么样的坏处？好，你想想看哦，你们今天哦，如果今天我们算是一个很简单的，各位小朋友听着，今天我们算是一个很简单，只有分战士跟救护人员，对不对？那如果说在真正一个国家里面不止这两个，有一些人可能要工作，对不对？那如果工作的人全部都拿去打仗了，那谁来工作？谁来种食物？攻击别人的三角锥，赶快去！快点，快点！哎，不要在那里，你会被射到。哎，差一点，冯玲。这冲干嘛？他救护我！姐妹，打去日可是这样子我没有办法找到小剧场在哪里。好，我们一起去找啊。小马中弹的，还有我们还有。他们也他们刚才有很多人。有啊有啊有。那为什么他没有拿枪？他是救护员。我拿2支。你要拿2支枪好。好，赶快补充子弹，赶快补充子弹。